脏腑亏损的人脸上会出现这三种情况，你占了几个呢？中医认为，有助内必行助于外。当内在脏腑出现问题的时候，表面一定会有所反应。就比如说，当脏腑出现亏损时，我们的脸上就会出现不同的变化。比如说，脸色发黄，脸色发黄的人往往提示着脾胃亏损，因为脾胃对应的颜色就是黄色。当脾胃亏损到一定程度时，脾色就会反映在脸上，所以脸色黄的人会伴随着一些消化吸收方面的问题，比如说吃得少或者吃点就饱，容易嗳气打嗝、腹胀、消化不良，以及容易乏力、没劲儿、头晕、心慌、胸闷、气短、多梦、早醒等气血亏损的问题。这种我们调理就需要及时调养脾胃、补气血，可以参考个健脾丸。其次，脸色发白，还有的人是脸色黄白，不是那种气色好的白，看着颜色晦暗，并且越到天冷的时候脸越白，这其实多提示肺气亏损，因为肺主白色，因此我们会发现脸色苍白的人往往容易出现一些不喜欢说话或者说话声音低微，稍微一动就喘，以及胸闷气短和免疫力低下，容易生病感冒的情况，甚至有的人还会出现咳痰、慢性支气管炎的情况。这种我们调理就需要及时补肺益气，可以参考个玉屏风颗粒。最后，脸色发黑，肾主黑，所以脸色发黑并且晦暗的人，往往提示肾脏亏损、肾阳不足，因为阳虚，所以浊音不化，所以反映在了脸上。甚至有的人眼眶周围都是黑的，平时还会出现一些怕冷、畏寒、膝盖、手脚发凉、腰膝酸软、腰痛乏力，甚至是男性功能下降、欲望减退等问题。这种调理就需要及时补肾阳，可以参考个桂附地黄丸。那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内容了。如果身体不适，请及时线下就医，不要盲目跟风用药。我们下期再见。